嗨，我是10，今天是5月31号，这里是我们昨天露营的地方，云之溶洞。这边偶尔还是会有来几个人的，但是他们不是去看溶洞的，有学车的，有停车的。我们要准备出发了，已经收拾好了。 结果看到它在飞，请保持直行。不知道是不是白鹭，挂满了鸟，下面都白了一层。 导航不知道把我导到哪里来了，这个路，终于要有好路了吧？算了，我觉得没有希望呀。只要是这个路面，估计就没有好路。 120米后靠右直行。又来了一个大车，你先走吧啊，你是老大。将靠右直行。 全是这种泥头车，那个车子的倾斜程度，你们看它的倾斜程度，就知道那个，你看它歪歪扭扭的那个度，你们就知道有多那个了。 真的是到山谷里了。哦哟！妈呀，我这是走到我们上山的路了吗？啊！ 真的是到山谷里了，真的是很山谷的山谷里啊！找个地方休息去了，不管他了。这边特别的干旱，我刚刚去找老乡接水，他们那个水都是一滴一滴的，都只有一点点自来水。然后他们用一个桶子在那里接，这河道里面也没有什么水。以为这条路这么差，然后到这个地方，这里是好路了，但是前面的路特别差。到这个地方我以为没有人的，结果居然还有户外用的卡式炉的气罐，就是说这里还是有人来过的。这么多羊。 他在看我。最后决定还是到这个河道这里洗洗头发，这个水，但是还是洗洗吧。不然的话最近都没得洗了呀。虽然有点浑浊，但是总比我的头发要干净。
应该是水太少了，所以比较浑。生态有多好！我刚过来，那边2只野鸡在喝水、散步，看到我过来还慢悠悠的跑过去了。可惜我手机拿得慢啊。这2个已经想要下去游泳了。它是被什么东西咬了一下吗？暖暖有点怕水。好啦，洗干净了。这么多天没洗的头发，总算洗干净了。我在考虑要不要洗澡，但这个水好像不太合适。总算头发是干净了，这么多天没洗。再缺一根钓鱼竿了，我觉得这里好适合钓鱼啊！而且那一头真的有人在钓。老鼠吗？我的车子下面是松鼠吗？哦，有一只小松鼠吗？它在看我。黄鼠狼，好小个呀！松鼠应该是到那边去了，太胆小了，好小个呀！跑了！河钓鱼了，那边有人停了车在钓鱼，在那头。有2个水电站，这里一个，然后上面一个。今天的路是真的难走啊，全程都是1、2档在爬，全部都是陡的，可能是因为我走的比较偏吧。洗完头发往前走一走，我刚刚洗完头发过来的时候，来了好几个晚上夜钓，是说要钓到凌晨啊，所以我还是往前走走算了。这个路是真的陡。边上就是悬崖，悬崖下面就是河，7弯8拐。现在是下坡了，刚刚爬坡已经高了。现在的海拔是1550。这里种的都是花椒。现在的是下午的6点40，我们今天就停这里了。目前的海拔是1600多，从湖南到现在，目前是海拔最高的一个地方了。今天一直在爬坡，爬的我都觉得车子又有问题了，得去保养护理一下。这里是个农贸市场，然后旁边对面还有个厕所，虽然没有水什么的。但是这里够宽敞，所以今天就在这里不走了。这里种了好多那个韭菜呀，我一路上来，除了那个花椒，就是韭菜最多，很多都是韭菜。山坡上面还有这样子洒水，接了水管上去，浇水用的。这些全是韭菜，很多都已经开花了。开这个车八个小时，半个小时啊？30分钟是不是？我以为说8个小时。很烂的一条路。
没有烂路吗？哦，你是在那边？对，很烂的那条路过来的。还那条路是修的高速公路了嘛？下面。所以那条路就不要了是吧？要那要咋啥的重新修？还反正那条路很烂很烂，烂到怀疑人生。他们都是一宽一宽的收走啊。我以为是早上才交易，原来是这个时间段。晚上交易没得，整天一里就。白天就可以拉去卖了。哦，整天晚上就可以宽门卖。我懂了。是一个韭菜交易市场，刚刚那2位大哥说的，他们这边都是种的韭菜，然后是傍晚上的时候才交易，所以这些坡坡上面，你看，我就说怎么那么多韭菜，全是韭菜，一片一片的，然后上面种的也是韭菜，洒水，弄了水管，那个上面也还是韭菜，这些有些已经开花了。这边也开了水了，开始洒水了。现在开始人多起来了，有的是来收韭菜的，有的是来卖韭菜的。这个大叔应该是卖韭菜的，50斤。啊，我是过来玩的，然后他们说待会人会更多。现在这些开过来的全部都是卖韭菜的，收韭菜的老板还没来啊，老板还要等一会儿。好多韭菜，这边在收，这边在卖，那边还有个秤。现在是晚上的7点半吧，下午的7点半。他们这会儿来了挺多人了，那个有箱货的是收韭菜的老板，然后他们都是拉韭菜过来卖的。这大叔还拉了好多豆角。我的车被围观了。我说我的车被围观了。房车给说你这个是？床车。没有冰柜，那个是储物柜。储物柜。还行啊。可以，还可以。这算是收完了吗？他们？完了，他们收完，他们马上就要走了。马上就要走了。来收的老板跟你们提前联系，然后你们要多少再直接拉过来。对啊。原来这个样子的，我还以为是随机的。是晚上的8点10分，还没有天黑，他们已经全部交易完走了，现在只剩我自己了。今天这里又是我们的啦，铁锤，嗨，你叫暖暖。走的都是烂路，没有买菜，然后胡萝卜炖面条，给他们煮了米饭。今天吃白米饭，减肥。好了，白饭比较好吃。如果有肉的话，就只吃肉，鸡蛋是完全不吃的。还是白水泡饭好。你下不下来？你要睡觉啊？我们家铁锤是个不挑食的娃，不羡暖暖。